恩爱离婚后仍风波不断，日前她才被拍到和横滨男展开新恋情，却被男方前妻逼女怒控，两人就是不伦。如今就有日媒又揭露了更多内幕。据周刊文春报道，逼女要求福原爱提出修正报道，不过福原爱却想以100万日元补偿和解。她不甘心对方没诚意，便故意开价到5000万日元，没想到过程竟遭福原爱录音并反咬她威胁恐吓，让逼女相当不满，因此加强力道爆料。其实早在她和横滨男离婚之前，就找到福原爱写给丈夫的四封情书，上头还署名最爱 A 君笑容的小爱，就是这个细节正式毁了婚姻，让他们在去年11月办理离婚。结果当月福原爱就跟横滨男正式交往，隔一个月后直接同居。只是被媒体知道后，福原爱还否认跟横滨男有联系，让逼女更加不爽，觉得他满口谎言，也认定福原爱就是害他离婚的小三。而对于福原爱提告恐吓一事，日本法律界人士表示确实有这段录音，但罪名是否真能成立，还是要等到开庭后才会知道。